要被裁员了。其实知道这个消息已经是大概两周前了，到现在呢我才拿起摄像机来记录我的这段时间的心路历程。其实我的整个感受的变化还是挺丰富的。刚开始知道我被裁的时候，其实我的环境是有一丝丝的没那么不开心，甚至是有一点高兴，因为我所在的行业是房地产，从去年下半年开始，公司其实就面临着经营困难了，整个行业都不太行。我们公司当然它只是在行业内排名大概50名左右的一家中型的房地产公司，也不可避免的要面临着甩包袱嘛，裁员。到去年年底的时候已经裁了一波，今年331要裁掉第二波，可能后面还有第三波，也不知道整个行业的形势会怎么样。然后我就在这个第二波的名单里面，现在走的话还可以拿到一笔赔偿金，而且是一次性付款，等到后边就不知道会不会分期付款了。因为据我所知有很多同行的公司真的是离职补偿金都是要分期了，所以现在对我来说能够一次性拿走一笔补偿金，滚出收拾收拾滚出房地产行业也挺好吧，我觉得对我本人来说。然后其实这种有一丝窃喜的感觉就是在我知道这个消息的一个小时之内，然后呢我当然也会本能的去跟与自己有着相同经历的员工去进行交流嘛，跟我一批的大概还有大概10几位其他的同事。那我去跟他们交流的时候，我发现好像只有我这么乐观，他们都会就是有一种抱怨，说为什么是我啊，不是我隔壁的那个傻逼同事啊，我的领导是瞎吗？然后我就会被他们的这种情绪所感染，就我也开始抱怨为什么是我，我感觉我一没摸鱼，二也业绩也不是特别差，躺平的同事比比皆是，为什么是我呢？哎，后来其实我是找到了一些原因的。因为我进入这家公司没到一年，就一共3年，在没到一年的时候我就发现自己怀孕了嘛，然后接下来就生小孩休产假，然后回归工作也有很多作为一个妈妈需要去承担的义务，不可能像之前那样，或者像其他的小姑娘那样100%甚至150%的投入到工作当中。可能跟我本人有关吧，我不想把小朋友生下来就完全扔给老人去带嘛，所以我还是很多的参与到对小朋友的培养和养育之中的，当然会不可避免的影响到我的工作表现。这个时候把我裁掉的话，说实话我也没有那么不甘吧。后来呢就跟公司的人力谈，把我想争取到的基本上都争取了，然后也让我呢近期交接一下工作。因为我知道这个消息大概是3月中旬的时候嘛，然后他们给我的离职期限是到3月底，然后让我交接一下工作，接下来就可以去休假了。然后一直到了今天是3月25号，这段时间我其实一直在想我接下来去该做些什么。那我是基本上从毕业到现在没有什么空窗期，都是一直在马不停蹄的上班工作，除了是休产假那段时间。突然面对了接下来可能是好几个月的空窗期，或者说是自由的时间，我一下就闷了，就不知道怎么去打发这些时间。一直以来都一直在奔跑，突然停了下来，感觉有点适应不了了。
当然我会花更多的时间去陪我的女儿，因为她还小嘛，才20个月。我也会去帮助家里的老人去承担更多的家务。但我想除此之外我还能做些什么？因为现在上海的疫情很严重，想要找工作的话很难，基本上就没有什么面试的机会。再加上我本人的年龄、婚育情况，这些真的很难让我在就业市场上有比较的优势，去找到一份合适的或者是满意的工作。我也有想过完全闲下来，就是完全停止我的工作，去在家当全职主妇。但是我当了一个礼拜多的时间之后，我发现这真的会让人崩溃。就你每天的就是那几样事情，喂饭、陪看书、出去遛吧，然后就是做一些简单的家务。这些事情会琐碎到让你觉得啊，生活真的好没有意义，好无聊，甚至有一些轻生的，当然我不会去做。我也想过第二条路嘛，减少我全职妈妈的比例，兼职去做一些我之前也想做的自媒体，虽然现在已经是你可能也卷得不行了吧，但是我也没有想过要做出一份怎样的成绩。就是在我所谓的与社会脱节之后呢，还有一部分精力或者是有自己的1亩3分地去耕耘，以后至于会怎么样呢，我也不是特别在意。那现在就是我对于这一个想法的付诸实践的第一步吧，就是把自己的现在的心里的想法录下来，放到视频上去跟大家一起探讨探讨。我相信还有很多像我情况跟我比较类似的职场中年妇女，希望跟大家一起探讨探讨，姐妹们自救的联盟。当然还有第三条路的话，我也想过能不能去打一些工，比如说我之前很喜欢脱口秀，我觉得我也喜欢讲段子，当然现在我面对镜头可能讲不出来。比如说我也喜欢喝咖啡，之前也想过去做咖啡师，或者去当个健身教练，这都是想法。这些工作的一个特点就是它的时间就会比较相对自由一些吧，因为事后这种需要照顾家庭的。当然还有第四条道路嘛，就是继续努力拼命找工作，继续打工，然后呢和事业赛跑。毕竟也不知道明天和裁员到底哪一个先来。它第五条道路，但我觉得我可能也会重点考虑的，就是因为我老公现在他也是属于算是事业上升期吧，工作很忙，然后呢经常会有一些琐事啊，或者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工作可以交给我去处理。那其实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也会锻炼到我自己嘛，也可以帮助他解决一些工作上的困扰，所以这也是我想要去考虑的一条路。但是这条路的话风险比较大，就是我已经把我的生活工作全都跟他联系在一起，就强烈的羁绊，就是感觉两个人就是整个家庭的抗风险能力就不会很强。所以这些就是我近期一些思考吧。我后面呢也会更新一些最近的一些想法或者是一些生活的状况，希望跟大家多多探讨，多多交流。好的，就到这样，拜拜。生意也不好，股票又亏，唉，真的是一个头两个大，急死个人啊，真的是实在没办法呀。股票1000000的亏，拍个视频上块的赚个1-2块钱也好嘛，我只能又来拍视频了。这个韭菜没的话也没那么没也不会没那么准吧，今年借钱一入市就大跌，第二天就大跌，前天加了一点仓连跌两天，今天昨天大盘都绿，也不可能这么凑巧吧，真的是。哎呀，今天虽说亏的也不多，
亏了2000多块钱，昨天亏2000多块钱。补的仓一补仓就大跌，主要是看不到后面什么行情。有的人说，大多数的人还认为还会继续下跌，但是认为继续下跌的人呢，大多是以空仓或清仓为主，他巴不得跌得越多越好。但是很多人呢又看好后期，因为看好后期的人其实都是还在股票里面待着的人。我呢期盼着牛市要来，因为去年借钱亏50%几，今年借钱已经亏了10%几了。牛市不来我就玩玩了。最近两天真的头好痛啊，生意太差了，也主要是下雨，天气又转凉了，然后股票又亏。头大的主要原因是我还款的日期都快接近了。我数一数吧，1号我自己交社保，交的最低的800块钱，5号要还房贷，9号要还发费，10号要还网商贷，13号要还借呗，18号要还银行15万多，还利息，这个还好一点。还有一个医险保，17号，哇靠，这一还款我股票都要1/4资金都要卖出来了，我怕就怕一卖股票又涨了，等我把这钱一买进去它又跌了，我就操作的这么准，真的奇了怪的，真的是啊，好烦哦，头好痛哦，真的是被股票折磨的痛不欲生，偏偏又喜欢股票，好奇怪啊，我就喜欢这种感觉。而且最主要原因是想把去年的本儿今年的亏损都要赚回来，去年亏了今年是不可能赚了，今年不知道能亏多少还不知道呢。哎呀，不聊了不聊了不聊了，我发个视频纯粹是发下牢刀，发下牢骚，发下牢刀，我要发泄一下，不然的话心里憋坏了，得了抑郁，万一真的跑到天台上去一纵一跃玩玩了。哎，好了，就聊到这里吧。牛市有没有可能会来啊？哎，异想天开，拜拜。